发射导弹，这就意味着射出的导弹会立刻受到非常高的压力和热量的影响。如果搞得不好就会带来非常严重的后果。而且呢，要想试验这样的能够发射导弹的高超音速飞行器，离不开一系列的地面或者是空中的测试平台和测试设备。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据美国《华尔街日报》报道，中国正在加大从高超音速飞行器发射武器的试验。一个新的风洞旨在推进这项技术，从而使其达到物理学的界限。报道称，中国正在扩大其开发可由高超音速飞行器发射武器的能力。这表明今年夏天的一次测试是成功的，其技术成就令美国军方的官员感到惊讶和震惊。据相关媒体报道，中国航空工业空气动力学研究院最近表示，它正在研制一系列的新型风洞，其中一个风洞能够复制高超音速导弹所面临的速度和高温。该研究院在近日的一份新闻稿中表示，新风洞的作用包括测试高超音速飞行器中武器的分离和释放。这个消息特别的引人注目。如果高超音速滑翔飞行器如果被用来投放导弹，那么无论是投放导弹的平台还是投射出来的导弹，都会在不可预测的路径上滑向目标，使其难以被拦截。美国官员说在7月份进行的一次试验中，中国的高超音速飞行器在释放滑翔飞行器之前，在近地轨道上绕地球飞行，然后这架滑翔飞行器发射了自己的一枚射弹。这一壮举突破了物理学的界限。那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这项技术太难了，到目前为止，除了中国以外，还没有任何一个其他国家有从高超音速滑翔飞行器中发射导弹的能力。据美国的一些导弹专家说，这样做会带来非常严峻的技术挑战，因为发射导弹时，飞行器的最大飞行速度约为音速的5倍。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发射导弹，这就意味着射出的导弹会立刻受到非常高的压力和热量的影响。如果搞得不好就会带来非常严重的后果。而且要想试验这样的能够发射导弹的高超音速飞行器，离不开一系列的地面或者是空中的测试平台和测试设备。那么据中国航空工业集团的消息称，该集团气动研究院建造的1米高超音速气动力风洞 FL64 顺利完成了主要马赫数流场的校测，流场、均匀性指标、标模测力精度指标均满足相关要求，圆满完成了第1阶段的调试工作，正式形成了型号试验能力。那么什么是流场均匀性指标呢？我们知道风洞里面产生的主要是各种各样不同流速的气流。那么高超音速风洞，它的内部气流的流速可以根据设计指标分别达到音速的5倍、10倍，甚至是10几倍。那么在流速达标的情况下，还需要考核其均匀性，因为高超音速飞行器在大气层中飞行和在风洞里进行测试，相关的流场必须保持一致。如果你的内部的干扰比较多，那么流场的均匀性就不达标，均匀性不达标，你测试出来的数据就不可用，或者是误差比较大。那么怎么来测试流场的均匀性呢？它需要和其他的一些风洞以及相关的测试设备进行比较，这里就需要有标模。什么是标模？就是标准模型。无论在哪个风洞里测试，模型都是一样的，起码它的外观以及精度都得是达标的，才能够用这样的标准模型来测量风洞的相应的精度指标。那么只有
均匀性指标和标模测力的精度指标满足了相关的要求，那么这个风洞才有可能投入使用。那么显然，中国航空工业集团公司气动研究院所新建的这款1米级的高超音速风洞呢，应该说已经完成了相应的测试，可以投入到型号的试验工作中了。那么 FL64 风洞呢，是我们国家最新建造的一座1米量级的大型高超音速气动力风洞，它的设计马赫数据说是音速的4倍到8倍，而最高的模拟总温可以达到900度 K， 那温度就相当的高了。而它最大的模拟飞行高度可以达到48000米。它具有呢吹吸、吹引2种运行模式，有效的运行时间不小于30秒。一个1米量级的高超音速风洞，它的连续工作时间能够达到30秒，这可以说是非常非常惊人了。因为1米量级这本身这测试段就非常大了以前的不要说高超音速风洞了，就是一些超音速风洞，那个直径也大不了1米，而且呢工作时间也都非常短。可见我们国家新建的风雷64这个风洞已经达到了世界领先水平。有了这样一个风洞，就可以满足高超音速飞行器的常规测力、测压以及近期到动力模型的相关测试。根据报道，该风洞还可以进行武器分离和投放，以及气动热、流动显示等试验的需求，特别是武器分离和投放。在超音速4倍到8倍这个状态下，一款高超音速飞行平台在投射飞行速度更大的武器系统，这个难度可想而知，它在投射或者是分离的过程中会发生什么样的问题。这个必须经过严格的试验，我们才能摸清规律。当然，武器的投射和分离有2种模式，上下2个平台的分离呢，可以用于未来的空天飞机拖载的有效载荷的分离测试，也可以用于未来的高超音速滑翔飞行器发射其他导弹的这种测试。当然，由于它能进行动力模型的相关试验，因此像超燃冲压发动机脉冲爆震发动机等新概念的动力装置也可以在这样的风洞里呢进行相关的试验和研究。FL64 风洞的总体建设只用了2年时间，这也是相当惊人的高速度，从而它创造了同类高超音速风洞的速度世界纪录。风洞只是研发新型武器装备或者是民用航空器的一个重要的试验设施，但是没有这样先进的试验设施，要想发展未来的飞行器，应该说是无米之炊。那么现在我们在短短的2年时间内就开发出了风雷64以及测试速度更高的一些风洞系统，从而为我们推进本世纪中国航空航天产业的高速发展奠定了相当坚实的基础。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